大家好，这边的话是广东韶关市，一个矿山小镇，这里面的话就有一个那个钱矿公园，进去看一下。钱矿的话就是生产那个铅笔的嘛，我们读书的时候用的铅笔的话就是钱矿做的嘛。哦，这边的房子都是老房子，你看一下，应该就是矿机工人住的房子嘛，很老。那里面就有一个矿山公园，好像是新建的还是什么时候建的，去参观一下呢。哇，那个钢架上面的那个缆车啊，你看，就是矿挖矿的，它应该炸的就是矿了，你看一下。很多啊，来来往往的。你看一下那个矿山挖矿的，你看一下，它既然装着缆车，你看一下，那个斗里面装的肯定是矿嘛，你看一下。好像是这边上来的是空的，那边下来的话又扎得满满的。是的，景区里面的这个缆车也安装上去了，这么现代化。不过现代化未必是好事嘛，对吧？这样子工人的话不是要失业了嘛，是吧？很多啊，来来往往啊，你看。本来要用人工炸的，他居然用缆车来运，很多工人都要失业，真的是。这小镇上好像没什么人。这一棵是什么树啊？掉了那么多树叶。不知道是什么树，现在还在掉树叶，你看一下。风一吹，这树叶一直在飘。这个矿山小镇上没什么人，你看。是不是因为工人在矿井上班的原因啊？那边也是，你看一下那个矿车在那边上上下下。这个还是矿井培训中心。很萧条啊，这个小镇啊。里面是卖水果的。哇，你看他那个矿车就是那样子经过的，看上去很吓人。牙科，哇，
你看一下这个矿山小镇，这街道上没什么人，是就是上面的矿车来来往往的，部落的矿山小镇。新世纪幼儿园啊，感觉这个挖空的地方它的空气啊就不是很新鲜了。街道上几乎没有人，你看一下。没冷，太冷清了。一家饭店，哇，这边的街，这边的公路是很干净，你看一下，有些地方挖空的那个村庄小镇啊，灰尘非常的大。这些房子都是工人住的，一看就知道。啊，跑到这一头来了。这一头也是缆车，你看一下。然后这些都是工人住的房子，你看，很老啊，这些房子。这上面也是，你看一下，矿车来来往往啊，你看一下，是吧？这里面应该就是矿场了。国家矿山公园啊，这里面就是矿山公园了。这边的房子真的是老啊，这个矿山的话，好像是挖了有七八十年了吧，五几年就在这边开始挖矿嘛。那些房子估计都没什么人住了，你看一下，好像是有些还有人住的。这边一个小火车，小女孩在这边呢。这个火车就是装矿的嘛，你看一下，
就是矿井里面装那些矿的那个。哦。那个圆圆的是什么？这么大一个瓷篮，球母鸡同体呀、啊，哦，就是粉碎鸡嘛，哇，你看一下这些挖矿的矿机，非常的大，你看一下，很大，哇，这个不知道做什么作用的，你看两个贴轮子，哇塞。那边也是一个轮子，这个贴轮子就有点像风车，像那个古代的那个车轮子一样的，不知道起到什么作用。看，应该是封皮带上去的吧。这边一个瓷轮特别大，你看一下，这矿井里面有用这么大的瓷轮啊！哇塞！你看一下这个瓷轮，这个瓷轮应该是曾经用过的吧？应该是矿井里面搬出来的，这么大，你看一下，是什么作用的？啊，这边还有比较小的，你看，这个，这个比较小的也很大，哦，挖一个矿要这么多家伙呢。它这些的话就不是模型，是矿井里面搬出来的呢，有大有小。这个旋转的，这旋转的起到什么作用？你看，上面还有齿轮，是吧？这些都是拿来这边的供人家参观的。你看一下，应该矿井应该那个开放一下，让大家去参观一下，像差不多。上面一个矿山博物馆。居然进了一个博物馆，这矿山博物馆没开门啊，几个小孩子在那边在地上玩，哇，从这里好像可以看到那个矿山里面，你看一下，这好像是一个露天矿啊，你看一下，哇，这里可以走下去，这一大片的话就属于矿山公园嘛，哇，底下一个深坑啊，你看一下，原来这个地方是露天矿，你看一下，哇，应该在底下曾经挖了很多矿的，现在就是把它搞成公园了，你看一下，哦，那眼珠在那边挖矿，那里面就不经济的。你看一下它这个矿山啊，它原来就是个露天矿的，你看一下，现在在很远的地方来挖，你看一下那挖机正在挖矿里面。那些黑黑的应该就是矿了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底下那一个坑非常的深啊，嗯，露天矿。这两个当地的阿姨，你看一下，
这边可以跑到矿区那边去的，刚才那两个阿姨从那边上来的。这里可以下去。哦，这里一路进去都是工人住的地方。这街道是挺干净的，就是没什么人。全部都是工人的宿舍楼。底下是一个诊所，哇，耐克也不知什么时候呢，现在还在漏液。漏得满地都是的叶子。